首舞是我们的舞蹈老师，就是我们的署命哦。其实署命一直想当唱跳歌手啊，一直没办法成功啊哈，所以他必须在我们港部里面成为他所谓心目中的唱跳歌手。现在大家是不是觉得有点冷？会不会冷？风会不会大？站起来，全部站起来，一起跳！好，稍微补充一下，因为今天太活泼了，很多的主持任务哈。如果你坐在下面，因为你已经坐很久了，所以请你先站起来一下，跟着我们等一下一起互动一下。如果你没有站起来，我等一下这边会有倒酒手，他会亲自下去倒酒给你喝。倒酒给那个没有站起来的人喝啊！米酒啊，米酒！歌曲开玩笑的啦，开玩笑。他演什么片？他演什么片？我怎么不知道？他是演那个还没上映呢，不能上映，不能上映，还没有上映。好，我们多了哈，跟着我们一起互动，好不好？好，动一动，动一动。叫声啊！顺便预告一下，署命今天现在舞台要压轴，所以现在如何串场？因为他很不好意思，给他一个掌声好不好？他已经办很多年了。所以今天拉千禧只是串场的，我们倒酒手又出来了署命真的很辛苦，造福部落的各个族人，所以再一次跟大家说，谢谢你们的到来，给自己一个掌声好不好？好，这首歌我们即将开始了哈。我们看今天会不会跳舞啦？好，我们等一下抓那个下面来动一动，动一动，好，跟着署命啊，点，一起跳，点，倒酒手看一下动作没有协调的就抓他了。梦想的太平洋一直蔚蓝着，太阳下的我们是来自乌兰拉天喜苏米恩的年龄阶层。在座的好朋友，谁没有站起来？大拇指，大拇指，大拇指在地上。谦虚啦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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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大拇指起来。谦虚啦，谦虚啦，谦虚啦，要动起来，动起来！谦虚啦，谦虚。快点，下倒酒手要下去了。这个叫拉弓箭。好，3次，来换南边的。1、2次，3次。好，最后起来，拍手。第2次，第3次，来准备拍膝盖。嘿，换北边。动起来，动起来，你们已经坐太久了。点，大拇指点起来。好，我发现有人空手空脚了。哎呀！跳起来，想拍照的赶快。等一下，署名你们快不到了。高步努，拉千禧，高步努，拉千禧，高步努，拉千禧，高步努，高步女，高密，拉千禧，高步努，拉千禧，高步女，拉千禧，高步女，拉千禧，高密，大拇指，大拇指，大家都是最棒的哈！动起来，嗨起来，嗨起来！后面的好朋友，我们先做一下动作，不对称的，倒酒手在下面倒酒了。来，射箭，射箭！最后一次来开始干。手举起来，来，向南边。第2次，好，第3次开膝盖。往后面。拍膝盖，上，一定要加个上字，要上哦，要上哦！好，拍膝盖，上，点，双手举起来，点，嗨起来，嗨起来，点。好，有人问什么同手同脚？为什么你们可以同手同脚？跳起来！好嘿，谢谢。等一下，署名先不要下台。我们这首歌因为难得大家站起来